8月4号的清晨，我船就离开了纽约港，驶往下一个港诺福克。下载左船尾多1条拖船过来确定。好了。Half to starboard? Half to starboard. Actually, is it okay if I work it? Makes 90% maximum? Yes. That's not the time. Stop. Stop. Slow stern. Slow stern. Engine slow stern, sir. Brian, easy head. Okay, you want flat side or channel side? Yeah, the channel side. Okay, I'll talk to the once a year and I'll keep it by the flash. Great, thanks. Slow ahead, please. Go ahead. Let's stop on chainsaw. Steady on 100. 100. Captain, I'll head down. Okay, thank you. Pilot boats at anchor. 2 inbound ships. Everything lead to port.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sir. Thank you. 那我看上期节目的评论区呢，还是有很多朋友还问我，说你们新老船长重叠，那到底是哪位船长说了算呢？也就是说，谁是话事人呢？其实以前的节目中我有谈到过，那这里呢，我再次解答一下。你比如说我这次吧，是在纽约登轮的，那么在职的船长呢，是9月初要到高雄港才下船了，这就意味着长距轮上将有2位船长要重叠1个月之久。那在这1个月当中，我和老船长的身份那是不一样的。老船长是现任的在职船长，我是接班的下一任船长。我们从这个名称就可以看得出来，话语权还是掌握在老船长手中的。也就是说，在他把船长的职责移交给我之前，话事人就是他，而不是我。一般的默认的移交时间点是哪一个时间点呢？老船长休假港口的靠泊之后。你比如说这次吧，他到了9月6号9月初，高雄港靠好码头，一切安全的时候，我们2个人一握手，这个权力就交接了。那从那时候起算，我的身份就由接班的船长变成了现任在职船长，话事人也由他变成了我。那在我们2个重叠在船的这个过程当中呢，虽然中文都称呼为船长，但是在职船长只能有1个。这一点英文的称呼是有差别的。一般来说呢，在职的船长我们叫他 master， 非在职的船长呢我们称为 captain。从职称上来讲我和老船长都是可以被称作为 captain， 比如说 captain 李、captain 张，就是李船长、张船长等等，都一样的。但是这个 master 只能有1个。master 也是船长的意思但是更多的意思是指的他是现任的在职的船长。那在这个重叠过程当中呢，所有船上的大小事务、职责担当都属于老船长。那我这个船长其实每天就是观摩学习熟悉船舶，做好交接班的准备。比如说每次的靠离泊、这个锚泊作业等等，安全会议、操演等等这些日常工作，我都必须要参加，但无需担当任何责任。说白了吧，就是除了交接班准备工作，我就是个打酱油的。第二个问题，每次船长的交接班都需要那么久吗？答案是不一定的。这个交接班重叠英文叫 overlap， 这个是要根据不同的情况的一个综合的一个考量，是由公司的人事部门来掌控的。那考量的因素就包括有很多了，比如说新船长的资历、
啊，对所上船舶的熟悉程度，上下港口的方便与否等等。我刚来长荣的那一年，第一条船就跟船长重叠了有一整个航次，2个多月吧。因为是刚来嘛，对不对？所有的东西都要从头开始熟悉。那后来的交接呢，有1、2天的，有几个小时的，这些都有。那这次重叠是半个航次，也是基于一种安全的谨慎。那毕竟是双岛的大型船舶嘛。另外就是交接班港口的方便与否，我想来想去啊，也就是在纽约港上船，对我和老船长呢都很方便。第3个问题就是工资和薪水的问题。刚才说了，画室的船长只能有一个，老船长人家当然就拿船长的全薪了。那么等候接班的船长，比如我，拿什么薪水呢？答案是一样的，也拿船长的全薪，1分钱都不带差的。那船上其他的职务交接班如果有重叠的话呢，也是如此，公司要付双份的薪水。那这一点啊，所有的船公司都是一样的。大家看，貌似重叠期间啊，新船长是不担责任的啊，而且还拿着和船长一样的薪水，这简直是太爽了。其实不然，除了责任是老船长之外呢，新船长所做的工作其实和老船长是没差的，甚至于更多。他不但要参与所有船长相关的作业过程，还要更加用心的去熟悉船舶，熟悉这个航线。那咱举个例子吧，比如说今天凌晨我船在诺福克港外抛锚，我是照样要爬起来到驾驶台参与全过程的，那一直到整个作业完成才能休息。这么说吧，这个钱啊是没有白来的。最后一个问题，船员为什么不能固定在一条船上工作，而是几乎每次都要换船呢？原因很简单，因为做不到。那对于大公司来说呢，船队有上百条船，甚至于几百条船，那人员的调配呢是个相当复杂、相当专业的事情。咱们也没有必要去探讨人力资源分配的专业性和复杂性，咱只说其中一点。你就是想固定在一条船上工作的船员，连你自己都做不到，更何况公司呢？船上的职务啊，是一个萝卜一个坑，那这个萝卜走了，那个萝卜就必须得来。你想再回到原船，就必须得等待接替你的那个萝卜完成他的合同。那现在的合同，亚洲这边一般都是8个月左右，你在家能等8个月吗？再比如说吧，你上船了，工作了2到3个月的时候呢，家里有点事情需要你亲自去处理，那就跟公司请假呗。公司呢也答应了，就安排了一个人来接替你。那等你处理完家里的事情之后，你说我还得回到原船上班，那么接替你的那个人怎么办呢？人家就得乖乖的给你腾位置吗？不是，我说大家都是萝卜，对吧？谁的脸上也没刻着花，人家是不可能被你招之即来挥之即去的。你只能耐心的再等8个月。那家里的房贷、子女的上学这些都需要钱，你等得起吗？那这时候正好船队有其他的船有你的职务空缺，你说你是去还是不去呢？对吧？你肯定去。所以说呢，船员换船上是一个常见的现象，也是一个合理的选择。那好，这期咱们就聊到这儿了，下期再见。